2019年，江西一位40岁的大叔尼哥迎娶了比自己年轻20岁的老挝姑娘娜娜。这20岁的年龄差距在真挚的爱情面前根本不算什么，因为尼哥不仅让娜娜过上了她从未体验过的优渥生活，也给予了娜娜一份她从未感受过的深切关爱。不少网友评论说，娜娜嫁给尼哥，那真是从山鸡飞上枝头变凤凰了。尼哥豪掷35万，在老挝为娜娜盖起了一栋崭新的房子，这一切都只为博得娜娜的欢心一笑。他不仅对娜娜倾注了无尽的疼爱，连娜娜的家人也都享受到了顶好的待遇。尼哥究竟是如何对娜娜好的？他为何如此执着于比自己小了20岁的老挝女孩娜娜呢？这个姑娘身上究竟有什么魅力？大家好，我是南风，今天的内容依旧是中老夫妻带大家走进尼哥的宠妻之路。1979年，尼哥出生于江西省鄱阳县。他是个很有商业头脑的天才，短短几年就把生意做得风生水起。在他眼里，只有事业有成，家庭才能过得好。但这一点他恰恰算错了，因为太专注事业，缺少对家庭的关注，妻子的心里早就有了不满，也曾尝试过解决两人的问题。但尼哥认为没有经济基础的爱情是不长久的，在这点上，妻子的意见完全不同。此时的尼哥还有一个女儿，他还没察觉到和妻子之间的问题已经发展到无法挽回的程度了。当妻子把离婚协议书摆在他面前时，他才明白一切都来不及了。经过多次劝说，妻子依然坚持要离婚，尼哥也只能顺从妻子的意愿，在离婚协议书上签下了同意。但女儿必须由自己来照顾，在这件事上没有任何商量的空间。最后，尼哥的经济条件非常扎实，也能让女儿过上更优越的生活，顺利争取到了女儿的抚养权。尼哥将女儿托付给父母照看，自己则继续在外努力奋斗。婚姻走到尽头后，尼哥也断了再成家的念头，一来是顾及女儿的感受，二来是想更专心的赚钱工作。凭借出色的工作能力，尼哥被公司委派负责对接老挝的一个旅游项目。这个项目要是顺利完成，尼哥也能获得一笔可观的收入。2018年，尼哥因工作安排来到了老挝。那时候，尼哥主要做的就是中老两国之间的旅游业务。2019年1月25日，尼哥参加了一场中老旅游年的活动。在活动的现场，他结识了来自老挝的姑娘娜娜。娜娜1999年出生在老挝西北部沙耶武里省的一个小村庄。娜娜家里一共有11个兄弟姐妹，但是家里没钱治病，其中有7个因为各种原因没能活下来。娜娜印象最深的是她的双胞胎妹妹，因为没钱看病就夭折了。由于家里经济困难，娜娜从14岁就开始外出打工了，年纪轻轻就扛起了养家糊口的担子。最开始是在老挝万象的水电站干活，那地方基本上都是小伙子，活实在太重了。娜娜的手常常被磨破皮，可她从没想过打退堂鼓，还自己开始学起了中文。在外面打工的日子里，娜娜听说中国是个特别发达的地方，心里头对中国充满了向往。通过自学和请教别人，娜娜的中文水平得到了大大的提升。后来她通过应聘进入了中国在老挝的一家旅游公司，而这家公司的老板就是尼哥的朋友。两人的第一次见面就在中老旅游年活动上。然后老公说他来了过后一眼就看上我了，但是那个时候很忙，等活动结束后他才约我吃饭喝咖啡。经过几个月的考察期，然后我觉得这个男人还不错，那就试试看吧。时间是最能证明心意的。尼哥对娜娜的关照越来越多，也正式和娜娜提出了喜欢。此时的娜娜心里也对尼哥动了心，毕竟遇到一个可以依赖的人不容易。尼哥帮了娜娜不少忙，他跟其他男人不太一样，在对待娜娜这件事上，尼哥教了她很多东西，不管是中文还是画画等等，总之所有事情都顺着娜娜的喜好来。娜娜也说过，尼哥对我来说是朋友，是男友，更是教我成长的人生导师。两人确定关系之后，尼哥提出要去拜访一下老丈人。犹豫再三，娜娜带着尼哥回了家。她心里很担心，怕尼哥适应不了家里比较艰苦的条件，一直留意着尼哥脸上的表情变化。
但尼哥是个成熟又稳重的男人，即使看到娜娜家的房子只是简单的木头搭的，睡觉的时候就直接睡在地上，他也没有露出半点嫌弃的意思，反而心里更想对娜娜好了。尼哥和娜娜的父母聊了很长时间，他发誓这辈子都会好好对待娜娜，绝不会让娜娜受到一丝一毫的委屈。老丈人被尼哥的一片真心给感动了，于是也就点头答应了这门亲事。2019年，尼哥和娜娜在老挝的巴户村把婚给定下了，这里也正是娜娜从小长大的家乡。村里的乡亲们都是看着娜娜从小丫头变成大姑娘的，能让大伙儿一起见证娜娜的幸福时刻，那可是件天大的喜事。等到两人结婚以后，尼哥心里萌生了盖房子的念头。他把娜娜视为自己的家人，娜娜的家人自然也是他的家人。尼哥不仅要让娜娜过上好日子，老丈人一家也得跟着享福，所以尼哥直接掏出35万给娜娜家盖了栋新房。这房子成了村里最气派的一栋，引来不少人参观，每个人眼里都藏不住满满的羡慕。娜娜是村里头一个嫁给中国人的姑娘，街坊邻居都羡慕得不得了，但爹妈心里总是不踏实。他们晓得自家闺女模样生得俊，心思又单纯得很，说不定被人骗了还乐呵呵帮人数钱呢。等尼哥带着娜娜回到中国以后，母亲每隔2天就要打个电话，生怕闺女出啥事儿。娜娜总说自己在国内过得可好了，吃喝出行样样都方便。尼哥向来对自己不薄，尼哥第一站就领着娜娜回了江西老家，一瞧见那么宽敞的院子和气派的房子，娜娜这才明白尼哥的家底是真厚实。婆婆见到这么标致的儿媳妇儿，心里简直乐开了花，牵起手就高高兴兴把娜娜迎进了家门。大家好，我是妮娜的妈妈。老挝我没去过，儿子以前在老挝工作，给我在老挝带了个儿媳妇过来了，我很开心。他们结婚2年，感情很好，我非常喜欢这个媳妇。等到稳定后，尼哥就带着娜娜去全国各地旅游，带着娜娜看过西藏的宽广、上海的繁华、北京的气派、杭州的温婉等等。娜娜再次感受到了中国的美。自从娜娜到了中国，尼哥对她更是加倍体贴，生怕媳妇儿因为不适应而生活的不舒心。他把家里的财政大权也交给了娜娜，还教娜娜做自媒体赚钱。娜娜觉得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决定就是嫁给尼哥，毫不夸张地说，这改变了她的一辈子。不久之后，娜娜也怀上了宝宝，是个特别可爱的女儿。尼哥给女儿取名为月月，月月完美继承了父母的优点，眼睛又大又亮，皮肤白皙透亮，人见人爱，谁见了都夸可爱。尼哥也是个十足的女儿奴，每天都抱着女儿爱不释手。娜娜嫁到中国转眼也有3年了，她真切地感受到了中国的好。她还拍视频分享了自己嫁到中国后的种种感受。在中国生活是怎样的一种体验？第一个呢是安全。目前来说，中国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第二，手机支付，最方便快捷的支付体验。不管你走到哪里都可以用手机支付。不管是街边小吃或者大型超市都可以用手机搞定。第三是高速，我坐过从上海到杭州的高铁，然后和老公从万象自驾开车回到江西老家。我感受过中国高速公路的发达。第四个是网购，这个东西呢我也太喜欢了，买什么都有，只是想得过。第五是外卖，对于外卖我深有体会了。其实呢在老挝也有外卖的，不过是要打电话那种。但是在中国呢，如果你不想出去，你想吃什么想买什么，半个小时以内就直接送到你面前啦。不过是人都会有故乡情结，娜娜在中国待久了也会想家。尼哥看得出娜娜想家了，便提出带娜娜和女儿回老挝看望老丈人一家。
娜娜听后觉得很感动，有些话从来不用说，尼哥都能知道她的想法。2022年5月23日，尼哥带着娜娜回老挝探亲了。此次回来，尼哥没有规定具体的期限，他想让娜娜自己做决定，想待多久就待多久。虽然尼哥对老挝的饮食不太习惯，但他并没有抱怨什么。为了让娜娜高兴，他觉得这些都无所谓。倒是不少网友在评论区里说，尼哥看起来好像瘦了，是不是娜娜没照顾好他呀？对此尼哥解释道，说我瘦了是吧？瘦的原因还有很多种啊，你老婆不疼我呀，我也会很瘦的呀，是不是？其实瘦的原因的话，我看来就这么几种吧。第一个，刚开始来老挝的时候呢，饮食不习惯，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第二个呢，也没有睡好嘛，就是睡眠这一块也没睡好嘛，因为之前都是习惯大床是吧？大床，然后席梦思就是很软的席梦思很软的被子枕头，就是会帮助我提高睡眠，但是这边都没有嘛。在村里面，你想一下，我们睡了2个月左右的地板，对吧？是的。然后这可能就是这两个原因是主要原因嘛。我觉得其他的都还好，比如说吃不好的话就自己做嘛。现在因为在万象的话，这边物资比较丰富，什么都能买到嘛，是吧？中国的调料这些都能买到，所以在这边的话，我觉得会慢慢恢复吧。我觉得最近我都胖了一点了。在老挝生活的这段时间，尼哥得知娜娜的弟弟因为没钱不想上学了，便提出全款支付弟弟接下来的学费，还叮嘱弟弟只有好好学习，未来才能有出路。娜娜的弟弟在寺庙里当和尚，一边修行一边上学，这一当和尚就是整整7年。但随着去庙里布施的人越来越少，弟弟在庙里的日子也过得紧巴巴的，经常是吃了上顿愁下顿。多亏了尼哥的资助，弟弟终于从庙里还俗了，正式回到学校里去读书，后来还成功考上了大学。全家人都对尼哥的帮助感激不尽，对这位老挝女婿也更加疼爱了。2023年2月14日，就在情人节的这一天，娜娜准备给尼哥一个天大的惊喜。娜娜怀上2胎了，当娜娜把显示2条红杠的验孕棒递给尼哥时，尼哥脱口而出的第一句话竟然是“你阳了”。这个回答完全出乎娜娜的意料，她觉得尼哥实在是太可爱了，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尼哥那股子藏不住的开心劲。如今，尼哥带着娜娜和女儿在老挝万象生活，等着月月开始上学。娜娜也有了更多的时间，她也打算要出去上班赚钱了。一家人的开销越来越大，娜娜深知尼哥的压力大，就想着分担一些，过日子就是这样，一起努力才能越过越好。祝福尼哥和娜娜，希望他们越来越幸福。尼哥和娜娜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在我做过的多期内容里面，中老夫妻基本都是中国大叔娶到年轻很多的越南姑娘，而且还都非常漂亮。那是为什么呢？老挝它是东南亚最不发达的国家之一，全国上下找不出一条像样的铁路，月收入超过1000元就能算中产阶级，但它却是全球少数实行社会主义制度的国家之一。我们高考考的是英语，老挝高考考的却是中文。老挝人的饮食风格偏向天然原生态，就连竹林里的大老鼠也是他们的盘中餐。为什么老挝的经济状况相对落后，但当地的物价水平却并不算低？很多商品都依赖从国外进口，一瓶矿泉水的价格就要4块钱，一斤白菜甚至能卖到18元。老挝人从小就开始为养老做准备，男人常常抱着今朝有酒今朝醉的生活态度，相比之下，女人则显得更为踏实靠谱，能连续工作2个月不休息。在卫星图像上清晰可见，老挝东边与越南接壤，南边紧邻柬埔寨，西南方向与泰国相连，西北部则与缅甸相接，北部则与我国云南省相依。国土面积总计23万7千平方公里，全国共设有17个省和1个直辖市，首都是万象，人口稠密，大约有95万居民。因为这里大象特别多，老挝就被大家叫做万象之邦。老挝这个国家在中南半岛的北边，是个内陆国，全国人口有758万左右，由50个不同的民族组成。
他们的民族语言主要可以分成老泰语族、孟高棉语族、汉藏语族及苗瑶语族4大类别。其中老泰语族的人口占了全国总人口的60%左右，而官方交流则统一使用老挝语。从空中俯瞰老挝，其地形呈现出北高南低的鲜明特征，大约80%的国土都被高原和山地所覆盖。北部地区延伸自我国云南的滇西高原，坐拥全国之巅的普比亚山，其海拔高达2817米。东部边界则由长山山脉与越南相接，形成连绵的山地高原，而西部则是湄公河及其支流滋养下的盆地平原。源自中国的澜沧江在老挝叫湄公河，在其西部蜿蜒流淌长达1900公里，堪称老挝的生命之河。老挝地处北纬14至23度，东经100至108度之间，气候类型为热带、亚热带季风气候，简单明了地分为雨季与旱季。年平均气温稳定在26度左右，年降水量则高达约2000毫米，雨水充沛。尽管老挝矿产资源丰富，地质成矿条件优越，但由于地质勘探工作相对落后，这些资源大多仍处于未开发状态。此外，老挝还拥有约1700万公顷的森林面积，森林覆盖率接近 50%。然而，老挝的经济结构仍以农业为主导，工业基础相对薄弱，属于世界上最不发达国家之列。2021年，老挝的 GDP 大概在188亿美元左右，人均 GDP 也就2480美元。在外交这块，老挝一直坚持和平、独立和跟各国都友好的原则。自从1961年4月跟咱们国家建交以来，两国在各个领域的友好交流和合作那是越来越深。到了现在，中国已经成了老挝的第2大贸易伙伴，也是它最大的出口市场。随着我国改革开放的深入，国内经济实现了飞速发展，也为中老两国的友好关系注入了新的活力。为了推动老挝的经济增长，我国采取了创新举措，在老挝的摩丁区域设立了为期90年的特殊管理区域，旨在将其培育成为类似中国的深圳。那么，摩丁究竟身处何方？它的现状又是怎样一番景象呢？老挝为了发展经济，精心规划了12个经济特区，其中摩丁跨境经济合作区便是与我国携手共建的。摩丁在老挝北部的琅南塔省，距离其省会琅南塔约有50公里之遥。它东北毗邻中国云南西双版纳的摩憨口岸，东南方向与乌多姆塞省相邻，西南方向则与矿产资源丰富的波侨省相接，西北方向则与缅甸接壤。整个区域的总面积达到了 34.3 平方公里。得益于这里充足的降水，摩丁的自然资源非常丰富，植被生长得十分茂盛，森林覆盖率高达 93%， 其中原始热带雨林的面积就达到了18平方公里。1993年，中国与老挝携手合作，将云南的摩憨口岸与老挝的摩丁口岸共同提升为国家级一类陆路口岸。2009年，摩丁迎来了崭新的发展机遇，被正式确立为经济特区。2011年，中国企业正式入驻摩丁经济特区，承担起约 16.4 平方公里区域的开发重任，为深化两国友谊，促进摩丁经济繁荣。2016年，中老双方签署了中老摩丁经济合作区共同发展总体规划协议。摩丁经济特区地理位置优越，不仅是中老泰3国共建的昆曼国际大通道的关键节点，辐射东南亚地区，更是我国泛亚铁路进入东南亚的重要门户，以及中老铁路连接两国的首站。如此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无疑为摩丁带来了丰富的政策与经济支持。在中国的助力下，摩丁的未来必将更加辉煌。好了，本期内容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我是南风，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